今麦咱台湾囝生少正做国安问题，国发会主委叶春宪就表示，0到6岁国家做伙持一项政策，会来扩大办理囝生育率。也总统赖清德指出讲加强企业托育的新制是已经正式实施，由用家会当顺利来请，也家庭照顾家会当按点钟请，就是要让爸爸妈妈上班，嘛会当减轻育囝的负担。台湾出生率全球上低，少子儿化问题真严重。去年2025年新生儿的人数敢若10万7千多人，创史上新低。根据国发会的推估，到2025年，台湾总人口数会减半，那个无到1200万人，已经变作国安危机。立委建议政府会当参考南韩的经验，自从2024年推出延长照顾囡仔甲企业生育补助免税价政策，生育率阁开始起来啊。双亲如果共同请育婴假的时候，全薪补助从3个月提升到6个月，那育婴假的总时间从1年可以提升到1.5年，然后他们还有赋予企业的义务跟奖励。最近应该那个府院会有一个比较更进一步的那一个关于0到6岁或者甚至0到18岁国家一起养这个部分，会有一系列的一些政策出来。国发会主委叶俊宪表示讲，府院最近会宣布重大政策，目标都扩大0到6岁国家做伙车养，甚至有可能适用年岁会阁有春秋。整体新措施较瓦南韩的政策，对这民间团体认为讲，政府应该积极推动俗价优质而且普及的公共托育服务，含友善的工课场环境和劳动条件，打造友善的照顾囡仔环境。今年劳动部虽然有适度的放宽，育婴假请领可以弹性化，以日为单位来请领，但是只有30天。民间团体强调，对政府正改版的0到6岁国家做伙车用是乐观其成，而且建议比较北欧国家的有薪水的照顾囡仔假，会当以点钟做单位来使用。总统赖清德伫劳动节即天伫面册发文表示讲，劳动部推动的强化企业托育新制已经正式上路，照顾囡仔老天会当以日做单位来请假，家庭照顾假会当以点钟来请，服务在做工课的爸母减轻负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